买了两斤大虾哦，这十的虾一斤还给我要35块钱，这些花了将近80块钱。上一盘棋，筋骨通一通，滚骨掉一掉啊！我感觉现在出棋是没有前途的，再一盘还是有前途啊！上回那个哇，断杆，不是断杆，断线抛鱼，今天再下去试一试啊！青木石光光，哇，石果果，掉完了。我看看这边。你看，好看看，好，你看我慢点抬一点，不可能。哦，这里看不钓鱼的。对，我捞一下，这下面有条钩上呢。我不喝，我快点往里去，我不喝。浪费了。哈哈，哦，好，谢老板，在家待着无聊，开车几十公里过来找我啊。谢老板过来标配啊，3只大龙虾。能不能搞到鱼？必须的。找小黄过去一下，问一下小黄。哎，必须的。小黄叫过来，大黄不是小黄。大黄今天。阿峰，阿峰。给阿峰叫过来。哎。好，好。哎呀，感觉蟹老板有毒吧？下来一动不动，一条鱼都没有，还在那边喂鱼，玩得很开心。小水母。比较大一点的，漂亮吧？海蜇，你争气一点，动一动，好不好？嗯，刚鱼没钓到啊，鱼排老板很大方，我也拿了一斤虾，哇，不错。不错啊，鱼没钓到啊！带上蟹老板，你哥啊，还是你老板？那是我老板啊。出来那个逛一圈啊，他说没做过小快艇，都是做大快艇的。嗯，来，那你来看了，转转，赶紧转转。嗯，好，很好，这老司机上线啊。今天他们不在乎，让我捧我烂一点啊！啊，让你烂一点啊！你想干嘛就干嘛吧啊！啊，天气是挺好的，只是没鱼啊。早上他们出去，哎呦，都打鱼回来了。嗯。哎，今天是出来睡觉的。啊，今天你做主，我从小睡觉。嗯。笑的，哎，笑的大门牙都要掉出来了啊！看见没有，老板笑嘻嘻的回来了啊，成功的杀掉了我50块大洋啊，回一排，我再去捅一捅看有没有，不然今天会很尴尬的。啊，哎，没前途啊，这是他们一天的收获啊，很好控啊，带了几条虾回来，还是几条虾，动都不动。隔壁的船刚回来，开口就是一句问候啊！哎呀，难搞啊，难搞！谢老板在里面睡觉，凉凉啊，又是凉凉的一天。好，谢老板慢点，阿丽妹啊，嗯，玩得很开心。我也不够，我也不行。啊，没鱼嘛。我再坚持一会儿啊，好尴尬呀！这蟹老板真是个帅人啊。早上我下来的时候好好的，非要下来带他的老婆、老板下来，完了今天又打鬼了，哎，难过啊。很好，今天又打鬼了啊。好好的蟹老板不在下面挂鱼，跑上面要跟我一起钓鱼，打鬼的，都是蟹老板的错啊。本来想着今天能钓个10条8条的，回家去架个仓，现在连毛都没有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先这样吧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给我们点个关注啊，不要怂就是干啊，下回继续啊。